将士，给我拿下此城，荣华富贵，封侯拜相，指日可待。禀报将军啊，皇上下旨让您撤军投降，将在外，军命有所不受。不行啊将军，市场连下了12道金牌，让你务必撤军投降啊将军。哎，罢了，众位将士，苍天已死，皇天当立，岁在甲子，天下大吉，贫道张角，请大祸不死。好，陛下，依臣之见，这岳飞日益强大，此战若是成功，必将功高盖主，直接影响到您的统治地位啊！陛下说的不无道理，你说怎么办？这好办，只要咱们下一道圣旨，把他叫回来，然后，这个，哎，你离我这么近干嘛？啊？我是怕您听不清楚，陛下。我看你就是图谋不轨，你是不是想谋害我？没有啊，陛下，我没有图谋不轨。来人，把他拖出去给我砍了。陛下，我都是为了江山社稷啊，陛下。等等，我听说你老婆也是风韵犹存啊。啊？把他老婆抓起来打入后宫，我亲自审问。